即时新闻综合报道。近来网传荣总内科主任吴文清医师的实验报告内容教导民众饮用冰过的58度高粱酒可杀癌细胞，荣总出面对此澄清并无此谓，医师且该做法并无医学根据，民众若饮酒过量对健康造成影响得不偿失，切勿以讹传讹。根据 TVBS 报道，荣总内科主任吴文清医师的实验报告指出，58度高粱冰过后会变成碱性水，每天饮用对任何人都有益，还能释放一种苦涩的抗癌物质，只会破坏恶性肿瘤细胞，且内含柠檬酸和柠檬多酚，能调整高血压，有效预防深静脉栓塞。荣总对此指出，院内并无吴文清医师，且内容说法缺乏根据，呼吁民众不要以讹传讹。台安医院心脏内科医师林卫文亦表示，民众若长期饮酒，易引发心血管疾病、中风、心律不整，且75度的酒精才有杀菌效用，但人体不可能饮用如此高浓度酒精，易损害食道黏膜。